你在完成了 EB-5 规定的投资额以后，免排期，免排期，免排期，重要的内容说三遍，你就可以在美国境内直接拿到工卡，甚至申请到回美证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顺手牵羊资产配置、移民旅居、国际教育。我是独立离岸顾问 Sean，关注我，让你全球都有人。看过我马来西亚第二家园系列视频的朋友应该有所耳闻，它是全世界第二受欢迎的投资移民类项目。那哪儿是第一名呢？就是我今天要给大家解密的美国投资移民 EB-5。然而提到 EB-5，大家是不是听过很多关于它的负面传闻？对于出生在中国大陆的 EB-5 申请者，最终拿到绿卡，少则七八年，多则上十年。没错，中国大陆申请者的 I-526 表格审理期会异常的漫长，导致了拿到美国绿卡简直就是白了少年头，花了中年眼，死了老年心。但是更新的 EB-5 新法改变了这一切。今天这期视频，我将带大家一起了解 EB-5 投资移民需要多久，等排期要多久，无排期的 EB-5 投资移民项目具体名额如何分布， EB-5 投资移民新政策如何解读， EB-5 美国投资移民签证需要多少钱，最低投资金额又是多少，美国投资移民2023最新消息有哪些， EB-5 投资移民的具体流程又是什么，投资移民的钱能拿回来吗，什么人适合申请 EB-5 投资移民，申请要求有哪些， EB-5 投资移民申请中主要有哪些角色，以及申请实操过程中的重难点又有哪些。 Let's get into it， 新 EB-5 美国投资移民计划重磅更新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早在去年2022年3月15日，中国315打假的日子，美国拜登政府如假包换地推出了 EB-5 改革和诚信法案，并于2022年5月15日起开始正式实行。这个法案最大的创新点就是提出了双递交政策，即申请人在递交绿卡申请外籍企业家移民 I-526 的同时，可以提交美国境内身份调整申请 I-485。 啥意思？别给我整些屁没用的数字和术语，用大家听得懂的人话来解释，那就是你在完成了 EB-5 规定的投资额以后，免排期，免排期，免排期，重要的内容说三遍，你就可以在美国境内直接拿到工卡，甚至申请到回美证。这里我用两个例子来帮大家理解这个政策更新的特点。一，对于商务旅游签证 B1B2 的访美者来说，只要你依法完成投资额，在美国境内只需要3到6个月，你就可以拿到 EAD 工卡，合法在美国工作创业，并且拿到 AP 回美证，可以自由进出美国。二，对于持 F 类签证在美国上学的留学生来说，同样可以解决后续留美的工作和生活问题，同时申请人还可以锁定孩子的年龄，以免几年后小孩子超过21岁不能作为附属申请人办理 EB-5 投资移民了。无排期 EB-5 项目具体名额揭秘，目前美国移民局 USCIS 每年发放10000个EB-5 的签证配额，其中属于无排期的名额是 Rural Area 乡村地区，将得到20%的配额，也就是2000张签证。 TEA 高失业就业区域将获得10%的配额，也就是1000张的签证。基础建设项目为了鼓励投资，有2%的份额，也就是200张的签证，一共3200份签证配额。现在正是申请的最佳时期，年度剩余的签证配额将顺延到下一年，名额未用完的将发放给其他类别的 EB-5 申请者。 EB-5 新政最详尽政策解读，我在仔细阅读了美国移民局的官网更新之后，整理了以下10条政策解读。一，最低投资金额变动，目标就业区 TEA 投资额从以前的50万美金增加到80万美金，非 TEA 地区从100万增加到105万，每5年将根据通胀指数的调整，已提交或已获批的 I-526E 申请不受新最低投资额的影响。二， EB-5RC 区域中心法案有效期将延长至2027年9月30号。三，
重启保护者投资重要权益的祖父条款，提交于2026年9月30日前的 I-5261 申请，即使 EB-5 区域中心法案中断，移民局也会继续审理。四 ，TEA 定义更新，投资项目可以位于乡村地区、城市高失业区或者基础设施项目。高失业区划分根据近邻相邻的人口统计计算 ，TEA 划分全权由美国移民局确定。五，优先日期保留及子女保护，项目或区域中心失败I-829 被拒，可提交新申请并保留原优先日期。二次投资条件宽松，第二次投资将不受地理和行业的限制。七，非法停留保护，存在少于180天的非法居留或未授权工作的 EB-5 投资者，提交 I-485 申请将不受限。八，诚信基金设立，应对 EB-5 项目欺诈，区域中心必须成立诚信基金，每5年接受审计。九，投资款再投资要求，投资者可在美国境内自由选择再投资项目。十，创造就业，间接就业的90%可纳入就业创造需求，剩余10%直接就业，可通过经济和统计方式确定。EB-5 投资移民，你的关键条件清单全公开。作为 EB-5 美国绿卡申请人，你需要满足以下几点：一、年满18岁；二、拥有至少80到150万美元的合法投资资金；三、投资项目能够创造至少10个美国本地工作岗位；四、投资款来源合法；五、提供过去5年的所得税单、EB-5 真实费用揭秘，了解最真实的预算。看似表面只需要80到105万美元的投资款，实际上你还需要准备一、EB-5 项目管理费、移民律师费、CPA 会计审计费、中介服务费等等配套的服务费用，大约10到15万美金。二、美国移民局政府费用，如 I-526E 申请费、I-485 公卡申请费等等，接近5000美金。在 EB-5 申请旅程中，你会遇到谁？谁又将起到什么样的重要角色作用？经过我对 EB-5 投资移民全流程的仔细梳理，申请过程中有以下8个角色在不同的阶段起到不同的作用。一、投资者就是你自己，资金和投资条件的主角，投资风险的承担者。二、投资移民顾问，助你选出最优质合适的投资项目，并且像秘书或者保镖一样陪伴你走完全程。三、投资移民律师，法律指南，让你的申请合规无误。四、投资移民会计师，负责你的财务文件，确保资金符合移民要求。五、项目开发商或区域中心，项目管理者，确保合规盈利，创造就业。六、翻译服务，翻译你的文件为英文，确保内容准确传达。七、移民官、审查官，评估你是否符合移民标准。八、家庭成员，如果你的申请包括配偶和孩子，他们的信息也是需要审核的。EB-5 新政下的申请趋势和难点解析。在新的 EB-5 政策下，根据最新的数据统计，截止到2023年3月15日，全球共提交了980份 I-526E 的申请，预计将产生约2450张签证。大多数申请主要以子女为主申请人，也有部分家庭成员一起递交的。项目类型以城市高失业率项目为主，占到了目前申请配额的2/3，估计在未来，乡村项目将成为无排期的主要申请项目。由于前些年不少国内的移民中介和 EB-5 区域中心的一些不透明的操作，也使得投资者在选择 EB-5 投资移民项目，尤其需要格外谨慎的判断和选择。目前在申请过程中最常见的问题和难点，包括资金来源证明的困难、换汇操作的限制、漫长的签证排期，以及投资项目本身的高风险，是主要的难点。一、资金来源证明的难题，申请人需要提供详细的合法资金来源证明，这对于很多国内的投资人来说是具有挑战性的。二、换汇操作的难度，现在换汇额度基本需要在100万美金左右，申请人将国内的人民币换成美元的过程中，可能会面临诸多的限制和挑战。三、EB-5 投资移民项目方的高风险性，投资项目本身存在着经营的风险，
申请人需要认识到这种投资有可能会带来较高的风险。总而言之，投资有风险， all in 需谨慎。我只建议大家用可支配的资产来运作美国的投资移民签证。如果大家想了解目前美国境内有哪些 EB-5 的新法好项目，或者对本期视频美国 EB-5 新政解密内容还有任何疑问或者建议，都欢迎在屏幕下方留言分享，我本人都会认真查看，以便为大家制作更多有价值的内容。顺手牵羊，一个关于无国界资产管理和生活方式设计规划的频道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说不定本频道的更多视频也会很对你胃口，所以请一定要帮我们按个喜欢以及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也别忘了留言哦。顺手牵羊每周更新，我是Sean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